田中妈祖，作者赖志诗歌，2019 7月16。田中妈祖大田中，庙祀名称乾德宫，慈悲为怀香烟王，虔诚弟子要出众。认真打拼向前冲，认真打拼有理想，无线网路千里眼，随身家私望远镜，无线耳机顺风耳，随时联络随时听，辅助天后保平安。风调雨顺，袂惊吓。